15岁那年，我度过人生中最漫长的一夜。有没有人啊？我以为自己将会在这里，有没有人？无声无息的死去，被黑暗一点一点的吞噬。有没有人啊？直到有一个人找到了我，越过荆棘瓦砾，带着光照亮了我原本暗淡的世界。放心，很快就救你出去，不用怕。受伤，摄像机呢？摄像机，摄像机落里面了，就在白色越野车旁边。素材还没导出来呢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徐兰，哎，快！进展，还有人进火场了。大鹏，是。小心，前面车的油箱要爆炸了，危险！现场再三强调不能进入警戒线内，刚才时间紧迫，你知道有多危险吗？在哪里？你们记者为了抢新闻连命都不要是吧？记者，记者，你没有受伤吧？没有。怎么又是你？你记得我？记得。你记起来了？那个瞎报道的记者。看来进站对我的印象不太好。你还好意思来这儿？你知道就因为你的报道，网上把我们进站骂成什么样的吗？我没主动找你呢，你好意思来这儿？拿来。关于307国道的报道视频，我诚恳地向你还有你们道歉。这一次我来是想弥补错误的，我希望能为你们做一期消防专题报道。不接受。马上。啊，那可由不得你们了。你们都在呢。集合。给你们介绍一下，淮港电视台记者徐来同志到你们这儿是来做一期专题采访，从今天开始要和你们同出同进，希望你们配合他的工作。
报告政委，最近任务繁重，确实没有时间和精力来配合采访。这是特勤大队的命令，只能执行，不能拒绝。是。继续。好，走。你有事吗？既然你把我忘了，那我们就重新再认识一次。我叫徐来，这一次别再忘了。哎，我要是厄运在这儿，你还得照顾我，你也不想这么麻烦，对吧？金正，如果你不接受我的采访，我就会每天都跟着你。你也不希望我每天在你家晃悠吧？还是说，你希望我每天都像今天一样跟你吃一个盘子里的饭？问。靳战是哪一年成为健忘员的？2010。救助过的人中，有记忆深刻的吗？没有。一个都没有。一个都没有，救人太多，没刻意去记。那你平时休假多吗？很少。哎，靳战该不会屈服了吧？敌人太强大了。休假的时候都喜欢干什么？深蹲、硬拉。引体向上。不用陪女朋友吗？不用，我单身。那你对未来伴侣的要求是什么？没有要求。没有要求？你该不会是来者不拒吧？你这是什么记者？怎么那么像个娱乐记者？问这些无聊的问题，笑什么？给伤者特写，少运镜，尽量顾及镜头。嗯，来帮帮我！大爷，你怎么卡这儿了？我抓鸡，我，你就为抓只鸡变贱了？这些鸡呀，都是我的宝贝儿。起来呀！啊，哎，别管我，先帮我抓鸡呀，我。哎，你们在干什么？这人把栏杆锯开才能救你。栏杆太近了，你手别动，我害怕。你手别动了，我害怕。你别害怕，大爷。大爷，手别动了，我害怕，我害怕。大爷，我要下去。不是大爷，你又怎么了？我要把我的这些鸡都抓回来。大爷，你不能成这样的，别想着鸡了，抓紧去医院吧！啊，那个都是钱啊。大爷，鸡我们帮您抓回来，您安心去医院，好不好？你说话算数。